你想干什么？诸位被下毒逼迫，都忘了吗？姓魏的毒都下了，事成之后岂能解毒？到时候杀了大家，独吞了财宝，才是最稳妥的嘛！哈哈哈哈！我不想与大家为敌，只求活命。我们抓住他，严刑逼供，还怕他不交出解药吗？到时候诸位…… 平分这一品坟的财宝，岂不更好啊？啊！久等不来，原来是你造反了！乖乖听话，别找死！ 这小子，这土夫子呢，本就是一命，有什么歪门邪术也是很正常的，对吧？再说了，你仔细看一下，他虎口无紧，手指却有，说不定也是个暗器高手、啊。葛大侠，你怎么样？我先扶你起来，来，葛大侠，你没事吧？ 多谢方少侠。哎，咱们都中了这庄主的奇毒，同病相怜。若是这一次得不到解药，还得辛苦您带我们回百川院找白院主解毒，救回我们一命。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。感谢。你们现在都知道了吧？谁惹了我家小前辈，都得死。还不赶紧去找！ 不必了，这里的机关分别对应着八方位中的六处，只缺乾坤二位，而这里又是见天主，乾坤颠倒，所以只需找到一个乾位，便可将其他几处的机关互相联动。 这是机关飞猿爪，一旦有任何危险，你就用上它登高逃命。观音垂泪，我会想办法帮你拿到的。好，那就靠你了。嗯，走吧。 全找到了，终于找到了！<laughs> <laughs> 赶尽杀绝，哼，还是有些手段。这梅花镖自你们三人内侧发来，说是谁？谁？刚刚我也险些被暗器所害，我被伤了内息，用不出武功了。张千虎，狮虎双煞，我记得你是用暗器的。 刚刚所有的火光熄灭的时候是同时的呀，正是，我用的是虎牙表，从未用过梅花表。哎，不过狮虎双煞倒是很会演戏啊，哎，不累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我是说，演你自己的弟弟很累吗？你会不会忘了自己是谁啊？张庆诗。 张庆师，他已经被我杀了呀！你是杀了一个人，但也并不代表你杀的就是张庆师啊！我昨天晚上跟着张庆师回房，不会杀错的。这师骨双煞呢，大家也都知道，同包同相，那你是如何分辨的呀？张庆师手持双锤，身穿黑衣；张庆虎则用镖囊，穿白衣，一目了然。 我问你一下，如果二人换了衣服和武器呢？他们为什么这么做？因为巧合，魏玉庄主曾经在酒宴上说过，尸骨双煞中呢，这个张庆师啊，酷爱喝的是烈酒，招待大家呢也都是西风烈。啊、呃，没错，是。嗯，哎，那他们昨天分别饮了多少？呃，张庆师喝了半坛子，然后就酩酊大醉了。 这个张庆虎喝了半杯不到，之后就用茶水代替。你应该已经知道自己不对了。昨天晚上你跟着的张庆师，他清醒的很，反倒是跟着后面的张庆火，酒气冲天。况且你也说过，你呢是用玉簪穿喉塞。那么你杀完人之后，我想问问你，人头去了哪里？ 我也觉得奇怪，他为何又被砍了头？很简单，因为砍了头就不知道究竟那个人是谁了。昨晚的情况，一开始就是一场阴差阳错呀。啊，嗯，热，哎，弟弟，来，穿上。 昨晚酒宴，哎好热啊、张信师饮了西风烈酒醉，身子发热，于是将黑色长衫脱了披在弟弟张庆武身上，嗯、露出的是白色的新衣。他的双锤自也是弟弟帮忙拿着。 一直躲在暗处的古风星，将身披黑衣、手持双锤的张庆虎当做了张庆师，入四号房杀了他。 而真正的张庆师却入了五号房，躲过一劫。开始的阴差阳错，很快就变成了处心积虑。张庆师在五号房起夜时的门牌已被恢复，他转身后寻着正确的门牌，回到了四号房，才看到了弟弟被发簪穿喉而死。 递上自己的黑衣和双锤，让他知道这是自己嗜酒好色惹下的灾祸。而弟弟做了替死鬼。他想到凶手若知道杀错了人，会继续下手。而师父双上只剩一个，斗不过对方，于是切下弟弟的头藏好，再扮作张庆虎，一为自保。 二未查出凶手，没了头的尸首，谁又知道死的到底是什么人呢？哥，张庆师，我说的没错吧？哎，要不这样，我再帮你分析一下。哼，<laughs> 素手前辈话本看多了吧？讲这许多空话，哪有半点证据？ 你看，还这么嘴硬。那我再说说啊，这大门外呢，咱家的巨石突然转向杂子的海。能有如此臂力的人，张庆虎是做不来，唯独张庆诗可以啊。哎，你看，你为了冒充这个张庆虎，你舔的这个假冒的痣，都快掉下来了。 这么紧张干什么？我只不过是瞎说的而已。张庆师、张庆虎的人头是不是在房间？原来你这个畜生还在苟活！你、你、你……但是张庆师不会用暗器，那这梅花镖…… 葛大侠，我就不跟你演戏了。你虽然受了内伤，可你袖口的弩还是能杀人的吧？你呢？看破他假扮弟弟后，借机要挟配合你，所以你手里的武器是张静师给你的吧？哈哈哈！我胁迫张静师，是奉百川院之命剿灭你们这帮贼子的。很快，其他形探就会包围此地。 你们如果想活命，还得我帮你们美言几句。我还是劝你们乖乖的把我放了。奉百川院之命，你衣衫内衬是灰绸云纹，只有未通过出试的见习弟子才会这么穿。我让你求白院主解毒，你却满口答应。殊不知这白院主最不擅长便是毒术，你分明就是新来的见习弟子。还有，这路上的贼人虽然有罪，但罪不该死，你却将他们尽数暗杀。你如此卑鄙贪婪。 还是跟我回百川院，让佛比凡是好好审审你吧。这下手也太重了吧！你到底是什么人？百川院形态，方多病。 我劝你早点打消这个念头，这里的宝贝怎么用，可不是你说了算。哼。前辈，我替你召集人手，逼朋友服毒，都是为了帮助前辈入这一品坟呐。前辈，你看看是不是今天能略施小恩，帮我把这两个人杀了。 提要求，原来幕后之人是你。 小子，别说我没提醒你，这可是方姬王和南印公主的墓室，乱动是要诛九族的。 观音锤，交出来！找死！难得有人能接住我一招，但是可惜了。哦，原来你要的是这个呀！告辞。 那我就不要了。罗说布，果然是你，小爷！ 观音垂人名不虚传，总算救上景福，不枉我用缩骨功隐藏身份飞着许多功夫。李相夷，我这就来跟你聚聚。